我叫林阳，因为一场意外觉醒金手指，能看到世间万物的面板。我常年帮助哥哥林峰进山劳作，却在年底被恶意克扣分红，还遭家人羞辱。我决心单干，运用金手指能看到面板的奇异能力，从一介草根迅速崛起。林峰失去助力后屡屡失利，最终背上天价违约金，后悔当初的贪婪和自私。这是入冬前最后一批野货了，品相都顶好。今年的账清完了，这是你的分红，总共8万块。深山365天。我进山120次，夏顶烈日，冬冒风雪，身上布满荆棘划破的血痕，脚底的草鞋磨破一双又一双。可村里所有人的目光，永远只停留在林峰身上。所有人都看见他坐在屋里吹着空调，手指轻点手机对接客户，衣着光鲜，出入体面。从来没人看见我在深山里九死一生的拼命。没人知道每一株珍稀药材，每一只肥美野味的来之不易。这份100万生意，根基从来不是林峰吹嘘的渠道人脉，而是我无人能替代的金手指。哥，你这分的恐怕不对吧？我记得今年的纯利有198万，为什么到我手里就只有8万？我想问问，剩下的钱都去哪了？365天，我120次深入险山，为林峰创下198万纯利润。到头来，我只分到区8万。今年纯利198万不假，但你不能只看账面流水，进山办证、渠道打点、运输油耗、冷库储存、上下人情往来，哪一样不需要真金白银砸进去？8万块已经不少了，足够你踏踏实实存1年。村里多少打工的1年都挣不到这个数，你应该知足。真当我是3岁小孩那么好忽悠？198万凭什么你动动嘴皮子就能拿到？而我拿命去拼，到头来8万块已是天大的恩赐。你干的活算什么技术？又有什么危险？不就是进山走走，下个套，追个猎物，挖点草茬子？说白了就是纯粹的力气活、无脑活。换谁上山熬几天都能干，没有我辛辛苦苦搭好的城里渠道打通的人脉关系。你这些烂在山里没人要的野货，连换米面油盐的机会都没人。就你这种孤僻寡言、不会说话、不懂应酬的性子，这辈子都别想自己卖出高价。你果然还是这么的自私自利。你们这一家人从未把我真正当过是自己人。既然你觉得我进山容易，不过只是走走下个套，那你为什么不去？总不能是不敢吧？父母10几年未曾踏足深山半步，所有风险全让我一个人来承担，而你林峰更是从头到尾坐享其成，拿着最大的好处，却只给我一些蝇头小利。我说你也太不要脸了！林阳，你什么意思？要是你觉得我给你的分成不满，可以直接说出来，骂我算是怎么一回事？听你这话的意思，你是觉得我黑了你的血汗钱？你说我这活不需要技术，没有危险，只不过是进山走走。可半年前，我在深山绝壁采药时意外失足坠落，得亏命硬，侥幸捡回性命。昏迷醒来后，你们却在商议着怎么把损失扣到我的头上。这就是你说的不需要技术，又没有危险。从那以后，我的双眼便能看清世间万事万物的详细信息，精准奔识每一株药材的具体年份、药性品级，精准预判所有猎物的迁徙踪迹，提前预判山洪、塌方、毒窝、瘴气等所有山林险地。弟，那不过都是些小伤。俗话说得好，成大事者不拘小节。明年城里高端订单只会更多，你好好进山多出力，哥年底肯定给你多分红，绝对让你攒够钱买房成家。早些年，他的许诺说得天花乱坠。我出渠道，你出力，咱们兄弟4、6分。我是你哥，绝对不会亏待你。那时的我老实本分，从不争不抢。我以为真心能换真心，终究是我太过天真。爹，明年的可都是高端订单，干完这一票，你往后一辈子都不用愁了。要加油，好好干啊！1年又1年，饼画得越来越大，
分到我手里的钱总是永远寥寥无几，所有的好处、风光、体面，永远全部归你所有。既然你这么自私，也就别怪我无情。没有我的精准甄别、风险预判、拼死捕猎，你手里那些看似高端的渠道，就是空有壳的摆设，一文不值。林峰当众嘲讽我只会进山下转悠，说我干的活谁都能替代，离了他我一无是处。那从今天起，我便彻底停下一味的付出，彻底抽身，彻底断供。我倒要让他，让偏心的父母，让所有看热闹的亲戚村民都好好看看，真正撑起这份百万生意的山林本事到底藏在谁身上。从这天起，我彻底斩断了对林峰的所有供货，不再把我辛苦寻来的每一份山货拱手让人。我要亲手搭建一条完全属于我自己的路，靠自己的本事站着赚钱，体面活着。接下来的半个月，我一改往年循规蹈矩的习惯，独自深入常人不敢踏足的深山腹地。旁人进山靠运气，我进山靠系统，每一步都精准无误，每一次搜寻都必有收获。百年野山参，年份102年，药性醇厚，市面极度稀缺，药用价值极高，无虫蛀无损伤，品相完美。太好了，是百年野山参，这东西在山里可不多见。野生天麻，品相完整，肉质紧实，纹理清晰，属顶级干货，市面罕见，有价无市。野生铁皮石斛，深山原生品类，营养价值、药用功效远超人工种植10倍以上。野生灵芝，年份70年，菌体饱满，色泽纯正，属上等入药珍品。依托系统面板的精准提示，我能完美避开了潜藏的剧毒蛇窝、瘴气地带、易塌方的险坡。短短半个月，就挖出了一大堆常人穷尽半生都找不到的珍稀药材。所有收获我都细心筛选、分类晾晒、妥善保存，只留最顶级、最优质的货源。终于搞定了，我得趁着凌晨天未亮，赶往县城最大、最权威的老字号药铺，是他的。好家伙，真是好家伙！这是正宗的百年野山参，品相完美，药性十足，参气浓郁。现在的深山早就被大大小小的猎户翻遍了，浅山早已无货，深山险地无人敢去，根本寻不到这般顶级好货了。还有那天麻、石斛、老灵芝，全是顶级野生干货，药性饱满，毫无瑕疵。小伙子，你这货源品质是我今年甚至近3年见过最顶的，没有之一。你手里要是还有这种货，我全部高价收，有多少要多少。12万，这个数你满意吧？12万到账，没有狂喜，没有激动，这是我实打实拼命换来的干净钱，远比林峰施舍般的8万体面100倍，珍贵100倍。小伙子，留个联系方式，以后有这种货，第一时间找我，价格绝对不会让你吃亏。虽然我现在手握巨款，但也不能丝毫懈怠，得去县城口碑最好、客流量最大、主打高端山野私房菜的一品鲜大饭店一趟了。这批货的品质直接碾压市面上所有普通供货山货，纯天然，无添加，品相顶级，正是我们饭店最需要的高端食物。小伙子，以后你山里出什么新鲜货、珍稀货，不管是菌菇野菜还是飞禽走兽，你有多少我收多少，价格比市场价高2成，越界稳定，绝不拖欠，长期合作，优先供货。短短半个月时间，我就彻底打通了2条完全属于自己的高端稳定销路。珍稀药材专供渠道，原生态山野味餐饮渠道，2条渠道靠谱稳定，价格公道，回款及时，完全不需要依附林峰的任何资源。从这一刻起，我就再也不用看任何人的脸色了。这间老瓦房虽然灯火昏暗，但胜在清静自在。我这些年都在这里住着，而家里的大瓦房虽然夜夜灯火通明，但却感受不到一丝温暖。林峰拿着我拼死拼活换来的198万利润，全款提了崭新的豪车，大肆筹备新房装修。父母整日围着他夸赞吹捧，逢人就夸大儿子能干出息。他们一家人其乐融融，享受荣华，从头到尾，没有人想起过我。哟，大忙人终于舍得回来看一眼了。天天往深山泥坑里钻，一身泥一身灰，闷不吭声的，看着就晦气，真影响过年的喜气。叔叔只会钻山沟沟、挖泥巴，脏兮兮的，一点本事都没有，不像我爸爸，开车住新房，穿新衣服，超级厉害。
从小到大，这个家的团圆饭从熟的白眼狼。今年纯利198万，我直接全款换了新车，开春就全面装修新房，日子总算熬出头了。以后咱们家只会越来越好。哎呦，这么能挣，那你辛苦1年，给你弟分了多少红利啊？8万，不少了，不少了。这年头赚钱多难啊！他就进山跑跑，出点死力气而已，不用担渠道风险，8万纯到手，比城里坐办公室的白领都高多了。阿峰，你这当哥的真是仁至义尽，重情重义。换做别人，谁愿意带这么个弟弟？198万的净利润，是我全年120次进山，九死一生拼来的血汗钱，而他只动动嘴皮子，就分走9成9。可在所有人眼里，这就是照顾，是恩情。我但凡流露出一点不满，就是不懂感恩、忘恩负义的白眼狼。我听说杨子最近自己跑县城卖货了，这是打算自己单干，不跟着你哥干了？8年前，哥哥结婚需要体面，家里人怕我孤僻的性子影响他的婚事，直接把我赶出家门，让我在村口拉草服务独居。我体虚不适，头晕乏力，先回去了。寒夜漫漫，烟火漫天，偌大的村子，家家团圆热闹，唯独我只剩冷清。杨子，没吃好年夜饭吧？快来我家，我专门给你留了热菜热饭，都是你爱吃的。你常年进山受苦，别总委屈自己，过年了，好好吃顿热饭。杨子，趁热吃，这是你爱吃的红烧野兔，我特意给你留的。你常年进山受苦，风餐露宿的，别总委屈自己。过年了，好好吃顿热饭，好好歇一歇。姐，我打算彻底单干了。我有自己的稳定销路，不用再依附我哥。往后，我自己的本事，自己赚钱，自己做主。
再也不用看人脸色过日子。姐，跟我来。杨子，这些全是你自己进山找的？百年野山参、野生天麻、铁皮石斛、老灵芝，还有这些野味山货，都是这半个月的收获。深山里凶险万分，毒虫猛兽遍地，你一个人真能扛得住吗？我可以。以前我靠着他的渠道讨生活，任他拿捏压榨。往后，我自己的本事就是我最大的生路，谁也拿捏不住我。杨叔叔好厉害！等你长大了，一定会像叔叔一样厉害的。到时候叔叔带着你一起进山里赚大钱。好啊，杨叔叔，等我长大了，一定跟着你。这是我最后一次迁就他，陪他演戏。过年好！也是他最后一次肆无忌惮地享受所有不属于他的荣光和吹捧。很快，他的美梦就会破碎，到时候迎接的他的将会是万丈深渊。去年山林生意赚了近200万，我给我弟分了8万。我这当哥的从来不会亏待自家亲人。阿峰真是能干，重情重义，有你这样的哥哥，杨子真是有福气。我透支我的血汗，拼了命的为你赚钱，而你窃取我的功劳，享受所有不属于你的荣光。这些账迟早是要还的，用不了多久，全村人都会看清真相，而我要的也只是一个公道。你们发现没有，林阳最近天天往县城跑，好像混得不错。我昨儿个看见他从一辆小货车下来，搬下来好几筐山货，干干净净、体体面面的。以前都说林阳没本事，靠他哥养活，现在看人家自己单干，天天有稳定收入，日子越过越好了。我听说他给县城济世堂和一品县大饭店独家供货，那2家可都是只收顶级的货。杨子回来了，今天收获不错吧？再也没人提我是依附哥哥生存的闲人废物，全村人私下议论我靠着自己的真本事，短短半个月就彻底翻身逆袭。没了我持续供应的顶级山货，所有高端订单全部悬空，往日风光彻底消散，林峰整日坐立难安。他凭什么单干？那些货源本来就应该归我。你自己不也说过吗？他那点货都是瞎碰运气，碰运气能天天有货？看着我越来越好，彻底摆脱他的掌控，他心里极度失衡，他再也坐不住了。林阳那点货都是山里瞎碰运气捡的，纯属走了狗屎运。真以为自己单干就能成事儿？没我人脉渠道兜底，迟早栽大跟头，最后乖乖回来求我。爸妈，你们得管管他，不能让他这么任性下去。一家人就应该一起干，他单干什么意思？让外人看笑话。杨子，别瞎折腾单干了，你那点小打小闹的生意上不了台面，早晚亏本。赶紧回来跟着你哥干。一家人不分彼此，你哥渠道广人脉多，跟着他才能长久安稳赚钱，别意气用事儿，自毁前程。弟，我不计较你之前的任性胡闹，回来好好干活。今年我给你涨分红，绝对比你瞎忙活强100倍。别跟家里赌气。不用了，我自己的路我自己走，以后我不会再回去帮任何人干活，我们各走各的路，互不相干。林阳，你别不识好歹！他们从未觉得亏欠我半分，在他们扭曲的观念里，
我单干就是忤逆不孝，我天生就该留下来，任劳任怨，帮他们一家谋利。这些高端大单全是我年前主动争抢，拍胸脯保证交付的，还早早收了客户巨额定金，合同白纸黑字，逾期无法足额销货，需赔付3倍天价违约金。594万，订单怎么办？没了，全没了，没有货源，我什么都交不出来。走，进山。进山？我不会啊，不会也得会，难道等着赔得倾家荡产吗？以前这边有一大片天麻，跟我来。你不是说有天麻吗？在哪儿？不对，兽道变了。一整天，两人踏遍了往年林阳次次满载而归的所有山头，什么都没有，连一只兔子都找不到。直到此刻，他们才后知后觉，这么多年，从来不是山林慷慨大方，所有的满载而归，全是林阳的本事在支撑。没了他，我们什么都不是。往年这个时候，他早就备好满满一车货了。你在哪儿？赶紧收拾东西进山！今天是首批供货日，订单必须按时交付，耽误了我的生意，你承担不起。我不去了，从今往后，我自己做自己的生意，我们各走各的路，互不相干。林阳，你疯了！没有我的渠道人脉，你的破货根本卖不出去，你这是自寻死路。我的货自有去处。林阳！别喊了，再耽误天就黑了，快进山！这个能不能卖钱？毒菌子不值钱。是他故意断我的货，故意报复我，故意毁我前程。父亲张了张嘴，想说些什么，最终还是沉默了。他偏执又可悲地认定是林阳故意害他，全然不顾这么多年他对林阳的压榨和不公。山里的风向、兽迹、药丛、地貌，他们一概看不懂。他们终于明白，没有林阳，他们什么都不是。野生黄精，年份80年，药性上乘，品相完整。深山野兔，肉质紧实，品相优质，鲜活肥美。野生羊肚菌，顶级山珍，市面稀缺，供不应求。这3天，我依托系统加持，日日进山，日日满载，每天按时给药铺、高端菜馆稳定供货，货源充足，品质绝佳。短短几日的收入，就远超从前跟着哥哥辛辛苦苦干1整年的微薄收益。你们听说了吗？林峰那边订单全砸了，要赔500多万呢。500多万，那他不得倾家荡产？以前都搞反了，真正有本事的是林阳，林峰是靠着他才风光了这么多年。可不是嘛，林阳自己单干，天天有货，县城那2家大店抢着要，这才是真本事。可恶的林阳，怎么哪里都有他的名字？这一定是他搞的鬼。巨大的落差，全村的反向议论，生意彻底崩盘的绝境，让林峰极度的发疯，心态彻底炸裂。我不服，我不甘心。那你想怎么样？进无人区，找大货，翻盘。无人区太危险了，我们从来没去过。不去就是死，594，你赔得起吗？他们满心只有利益和侥幸，全然不顾前方的致命危险。
劲儿。枪卡住了！救命！救命！谁来救救我！这一刻，他们才真正看清，林阳常年进山练就的本事，从来不是他们口中廉价的力气活，是真正能在深山险地保命、捕猎立足的硬实力。知道深山为什么能赚钱，也知道深山为什么能要命吗？你明明早就有这般本事，为什么故意断我货源，故意看着我走投无路？我凭自己的本事赚钱，凭什么无偿给你铺路？去年198万纯利，我只拿8万，剩下的尽数归你。我日日进山搏命，你日日坐享其成，转头还要嘲讽我没用，嘲讽我只会干力气活。你靠着我的血汗买车买房光无限，一家人踩着我讨好外人，肆意贬低我。如今我不再无偿奉献，就是故意害你。这头野猪是我自己的猎物，归我所有。从今往后，深山所有的资源、所有的收获都与你们无关。你们的生意、你的债务自己承担，与我毫无牵扯。我的生意越做越大，从最初的2家合作商扩展到了省城3家高端药企、5家顶级餐厅。杨子这是真发达了，连冷链车都买了，这是要把货送到省城去啊！听说省城的大老板亲自来找他签约，给的价比县城高出1倍。谁能想到，去年还被当成废物的林阳，今年就成了咱们村的首富。杨子，你可算是熬出头了，姐替你高兴。姐，这些年多谢你照顾，没有你那碗年夜饭，我可能撑不到今天。1个月前，我在悬崖边救下林峰和父亲，彻底斩断了与那个家的所有牵连。从那以后，我全身心扑在自己的生意上，再也不用看任何人的脸色。这猪参的品相，我在行业里干了30年，头一回见。小兄弟，这货你有多少？我全包了。我先来的，这批货我出双倍价。老板，我出3倍。老板，我出3倍。我现在就出，我出3倍。各位老板别急，我的货源稳定，品质你们也看到了。今天不是来拍卖的，是想找长期合作的伙伴。交易会第1天，我就签下了3家省城顶级药企的长期供货合同，预付定金就超过50万。我的山林本事终于被更多的人看见了。喂，您好。您好，请问是林阳先生吗？我是省城电视台乡村匠人栏目的记者，我叫沈雨桐。我们想采访您，不知道您方便吗？韩先生，听说您去年还被人当成靠哥哥养活的废物，今年就成了全省知名的珍稀药材供应商，能跟我们讲讲这1年发生了什么吗？其实没什么特别的，我只是不再把自己的付出当成理所当然，不再把别人的压榨当成亲情。我拿回属于自己的本事，堂堂正正赚钱。说得真好，
拿回属于自己的东西，堂堂正正活着。韩先生，你的故事很打动我。如果有机会，我想去你的家乡看看，实地拍摄你进山采药的过程。欢迎。那一刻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心跳突然快了一拍。很多年以后，我才明白，那叫一见钟情。年份35年，珍稀药材，市面罕见，药用价值极高。天哪，你怎么知道这里会有药材？这片山坡看起来和其他地方一模一样啊！山林会说话，只是大多数人听不见。那你是怎么听见的？用命听的，在山里待久了，自然就懂了。他眼神里有心疼，有敬佩，还有一种说不清的情愫。从小到大，没有人真正走进过我的世界，但沈雨桐不一样，他愿意进山，愿意听我说话，愿意看见真正的我。林阳，你恨他们吗？你的家人？以前恨过，后来不恨了。杨子总算成家了，雨桐是好姑娘，你们好好过日子。林峰的豪车卖了，新房也卖了，一家人挤在村里的老房子里，靠打零工度日。是我们对不起他。你真的做到了，靠自己的本事走上了人生巅峰。还没到巅峰，我的目标是让羚羊山珍成为全国知名品牌，让深山里的好东西被更多的人看见。那我陪你一起。好。我的山林事业越做越大，3年后，羚羊山珍成为全省著名商标，带动了整个村子的经济发展。